难忘，真情实感。在进剧组前知道了肖战老师是 X 少年团的，然后才回想到那一期他们有来过《天天向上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X9少年团的肖战。就是感觉大家都在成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肖战。我结识了一个新的好朋友，作为一博的好朋友，然后所以一定要来给大家扎气。初始印象是我们那个提前围住剧本的时候，然后他来了，就很邻家大男孩，因为他当时就是戴个帽子嘛，我觉得他挺害羞的。我属于那种慢热型，非常慢热，因为我的性格也是有点认真，也不会太拧，然后就是合得来的话，我会马上变野的。就那种熟了之后就挺疯的，挺不按常理出牌的。在剧组最欢乐的话就是打肖战，没有很好的形式就想打他，我们俩就爱打着玩。主要是我觉得肖老师笑容特别的甜。我要跟小苹果比可爱吗？比个枪，比谁更可爱是吗？那你也会啊？他比我小大概6岁吧，一个97年的小朋友。最后一个这个轮子跟上这种97年小朋友的时尚嘛，也是很拼的。其实每个人在演绎这个角色的时候，就是把自己演员本身交给这个角色，这样谁入戏才能活泼可爱？那你怎么不入戏深一点呢？共同爱好有滑雪，但是我们还没有一起去滑过。计划1年了。老王，王一博生日快乐呀！王一博21岁呀！3、2、1，王一博生日快乐！开心就好啊。下一个。好了，说再见。哇哦！那个一博呢就特别好，特别好，我觉得我们俩就挺真实的。为什么要加个小朋友？就97年小朋友，那我也没觉得你多老啊。我在杀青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说我要走出来，把他留在那里，还给他心爱的人。可惜了这段缘分，再见了我亲关系王一博，爱的。来日方长。